我照司徒法正，踏入陰陽行當多年，監察過諸多離奇之事。我這次也路哈圖醫院之成，仍讓我心頭沉甸甸嘅。大家都知道，一個生命終者，另一個生命往往隨之誕生。但你有乜想過嗎？呢些即將投胎嘅靈體，就係暗脆的幽靈，在臨貧怨婦身邊徘徊，等待轉世嘅機會。這一次，我何惜自早來到也路哈圖嘅醫院。這地方華人對巫醫和醫院甚不過，生了病寧願飛去澳洲。佢當地土族對巫醫那係深信不疑。也路哈圖依舊保留咗巫術醫病嘅傳統，不少土族都掌握咗古老嘅巫術。很多病人一旦生病，就懷疑自己中時係被巫術影響，要冇嚟醫院，要冇去做巫醫。醫院設有戒備森嚴嘅隔離區，專門關押呢啲疑似中時發狂嘅病人。院長跟我講，醫院有個特殊房間，關咗眾蠱，卻連巫醫都束手無策的人，只能任由他們自生自滅。中了巫術嘅人，完全被一股邪惡力量控制，既能自殘，也去傷害他人，根本控制不了自己。要是在隔離區救治無效死亡，屍體就會被拖出嚟，放在一處等人認領。要是無人認領，醫院就會自行處理。在醫院派息時，詭異嘅事一張一張，有嘅房間下面隔層板子上莫名滲出液體。更嚇人嘅事，冇人開門卻自動打開。工作人員總揀咗有人在附近打電話走嚟走去。佢開門一看，卻空無一人。傳說停屍房係靈體中轉嘅地方，產房淨係同埋最終嘅歸宿。我站在產房門口，耳邊傳來嬰兒嘅啼呼聲，走緊2步之外就係停屍間。生死嘅界線在這裏變得模糊不清。開式產房期間，司機 Jamie 找到我，神色慌張。他說半年前祖父病重，妻子又即將臨盆，就喺祖父離世嘅呢一刻，孩子出生啦。從呢以後，家裏怪事不斷，孩子哭鬧不止。我到 Jamie 家一看，屋內陰氣很重，我判斷是孩子出生和祖父離世嘅時間衝撞，干擾了孩子嘅磁場，讓孩子沾染了不好嘅氣息。為了幫 Jamie 一家，我讓他們找嚟黐繩蛙，給孩子做淨身儀式，驅散邪祟。之後，我帶咗食字組，在孩子房間用24支蠟燭布下夾節，象徵12嘅時辰嘅守護。又在夾結裏製作孔明燈，佈置7星燈陣。我低聲念咒，希望能送走先人嘅影響，讓孩子健康長大，免受時歲困擾。我深知以惡治惡，雖能快速對付靈體，但面對自己親人嘅靈體，用祝福送佢們去極樂之地，才係最好嘅選擇。希望這場儀式能驅散 Jamie 一家嘅陰霾，還他們安寧。